我现在是在巴超古都之首的荷兰洛阳，刚刚到达这里，现在准备从这边出站了。很多人都是提了这个大包小包的，这个洛阳人流量还是特别大的。它这边没有电梯的。 不知道现在出站这边有什么要求？洛阳这个城市发展的非常好啊，是整个荷兰省唯一的一个2线城市，而且它这里也有地铁，是整个中部6省当中唯一一个非省会城市拥有地铁的城市，所以呢，这个城市是非常的具有实力。这人流量，它这边是可以做核酸的。 洛阳这个城市的人气确实很旺啊！这边是有核酸证明的一个通道，那边是没有的，要做全员核酸啊！这情况。 使用家长身份证，哇！如需坐车，请找正规车辆。可使用家长身份证，如需坐车，请找。刚刚在这边是排了40分钟的队啊，终于做完了这个核酸，全员做核酸，只要你是下火车的，感觉太难了。这个洛阳站其实也是一个100年老火车站，只不过是改建了很久。它是始建于清光绪的1908年。洛阳这个城市啊，当时在唐朝的时候啊。 一度的繁华，成为了世界上最大的城市。当时的人口超过100万人口，可以说是非常的繁华。因为大家都知道，当时的武则天在这里执政了将近有50年的时间。而且洛阳呢，是华夏文明和中华民族的发源地之一，也是丝绸之路的东方起点，隋唐大运河的中心。出火车站之后啊，也能够感觉到洛阳也是一座非常具有现代化气息的城市了。 古今兼容，尤其是它的工业基础啊，非常的坚实，科技实力也是非常的强大。现在住宿还没定呢，准备在这个洛阳火车站附近啊找一个住宿，看看能不能找到便宜的旅馆。看到对面有一些客房、钟点房之类的。据说洛阳这边的特色美食啊，好像那个水席比较有名。 洛阳的街头啊，真的是非常的干净和整洁。对于洛阳这座城市啊，我相信很多的人都想来这里旅游。毕竟呢，它是我国建都最早、历史最长、朝代最多的一个城市。在这里啊，一共历经了13个朝代，所以在这里能够找到很多的文化历史和历史古迹。所以这座城市啊，是非常有必要好好的去深究和探讨的。 它这里钟点房40块钱2个小时，白天房70块钱1天。往前边再走走吧，我看到前边有一些旅馆。这边就是洛阳的地铁站了。一个城市要建地铁啊，要考虑很多的因素，能够建地铁，说明这座城市的实力非常不一般。洛阳给人的第一感觉非常的好。 你看这个道路非常的平整，而且它整体的一个绿化都是做的相当到位。我觉得它整体的一个市容市貌啊，完全是不亚于郑州的。这几楼啊？这边旅馆特别多啊，很多招待所。
吃的也挺多的。你这里最便宜多少钱一个晚上？最便宜不带卫生间的20。我先看一下20的吧，好不好？小单间。便宜的，如果说可以的话，我就这个20啊。啊。你看这个也行。这个也是20的吗？这个带卫生间的40。看一下。这个是大床。哦。这感觉没换过吧？哪一个？它这里为什么？这是地上的，换了。这是下面透过来的。感觉，你看这枕头脏不脏过？能不能便宜一点？不要空调哈。啊。你便宜点好不好？那30吧。30块钱啊？嗯。就只有这个房间的吗？30块钱30吧。啊。行不行？行是行，可以。嗯。就是有没有其他房间看一看？是楼上这跟这一样。我看一下好不好？这房间跟这都一样。反正我住肯定是住啊，我就是说看一下，我对比一下。都一样，你都不用看，也是这大床。一样是一样，不错。反正我已经确定住了啦，我只是说看一看嘛。30块钱带独立卫生间还是可以的。那你非得叫便宜了，现在生意老难做。它这里安静一点不？毕竟4楼。这个你看跟它一样，那你住这吧。你觉得3楼好点还是4楼好点？你自己个人认为？不是，你认为3楼，我认为都一样，3楼4楼都一样。你看你喜欢住高的你就住高。你要感觉床单不行，我再给你配一个床单。哦，也行吧，我说。这个床单是它叠了一个，可能吃到那个上。哦，也行，我就住这个吧，就住这个吧。不是这个，我再给你配一个床单。可以。好不好？好，我住这个，确定。住这个。尽量达到顾客满意，对不对？是。反正你下次我住得好，下次我再来住嘛。可以啊，你下次可以给我们带点客人。我没有名片，你可以寄我一个，我这名。感觉你们这边的人都是很热情的。热情。啊。那不热情没办法呀，不热情没有生意做呀，是不是？也是吧。你们这边吃东西挺便宜的感觉。哎。面食啊这些特别便宜，小吃这些。我们这儿吃东西便宜。对，你们。就是不知道合不合你们口味。还可以啊，我感觉我还挺喜欢吃面食的。你还喜欢吃面食？啊，还行。今天走那个是哪里了？盐城啊，他也是来旅游的嘛。哦。他都不喜欢吃面食。他说。看个人吧。他一个人呀。我说这个东西看个人的一个生活饮食习惯。他那个。刚走，他是准备去哪里？去西安的。哦。去不了了，知道吧？你们这里其实还挺发达的，有地铁，真的。地铁也是刚那个呀嘛。文化古迹众多啊，毕竟是8朝古都嘛。地铁也是刚修的嘛。可以，很不错了，已经。他准备去西安玩的，都不让他去了，我们都劝着他不让去。是吗？西安现在有疫情严重的，是不是？是。你随便搞一下就行了，反正我无所谓的。好，刚刚已经是把这个住宿搞定了。这个老板娘的人确实很热情，很好。她本来是开价40嘛，我就随口一说，我说30块钱可不可以？然后她呢就果断的答应了，很豪爽啊。因为我当时看这个床单稍微有一点就是应季嘛，然后她主动就跟我说，我给你换一下这个被套，所以看了见这个被套确实是非常的干净。
本来我30块钱我也没奢求，就是说有特别好的一个环境，但他说这边的竞争压力比较大嘛，就是全都是旅馆，所以旅馆比较多，然后他就给我换了一下。30块钱确实这个环境，我觉得是比较不错的。它这里是有暖气的呀，如果冬天住在这里，确实是非常的舒服。北方这边很多城市都是比较好的，它到冬天就有这个暖气，但是在荷兰能够有暖气的城市不是太多，这一点还是不错的。然后它这边是有一个窗帘的，这下面呢是有一条夜市街，这边吃饭啊特别的便宜，煎包1块钱3个，确实是性价比太高了。洛阳也是荷兰的第2大城市嘛，而且它也是2线城市，这样的一个物价水平，确实是让人感到非常的意外。这个床单确实比较干净。这个床也是挺大的，一个人住完全是足够的，提供了一个排插，一个小电风扇。现在天气已经不怎么热了，所以晚上有时候风扇都不用。这里提供了一个桌子，而且地面也是非常干净，30块钱确实是良心价格了，真的，而且也是带独立卫生间的。这里提供了衣架子这些，我反正是比较满意这个房间，没有什么可挑剔的。最主要的就是它这个灯光啊，特别的亮，不像有一些30、40块钱的旅馆啊，那个灯光一点都不亮。这里提供了一个老式的电视机，这里有一个垃圾桶、拖鞋，给大家看看洗手间吧。洗手间它这边是有热水器的，看得出它这个花洒应该是重新安装过的，很新。你看，热水器24小时都是有的。提供了一个毛巾，这个毛巾其实还算比较干净吧。这里呢有一个大的镜子，洗漱台也是标识的非常清楚，有冷水和热水，我觉得非常的不错吧。而且洗手间里面呢也没有什么异味，有一些洗手间啊那个味道很重的，所以我觉得它这里确实还是非常不错的，性价比高，物有所值。好，刚刚呢已经是在这里搞定了这个住宿啊。说真心话，刚刚也和老板娘聊了一下，他说现在的生意确实很难做，要不然的话啊，之前啊这种房子至少是50块钱吧，所以我觉得这样的话，性价比真的太高了，我是比较满意的。好了，这个住宿呢就给大家分享到这里了，这就是在荷兰洛阳火车站附近的旅馆，确实让我感到非常的意外和震惊，没想到这么的便宜，而且这个环境也还是相当的不错。大家能够打多少分呢？如果满分10分，我能打8.8分。